文八段锦第11式摇身晃海。转动脊柱可以起到强腰健体的作用，尤其对内脏的改善更为明显，能通顺脏腑和经络之气，对消化不良、肠胃等问题起到作用。晃海时好像人在大海船上随波浪晃动，这大海犹如气海，自身变得虚无空灵，又如人在云雾里晃动，与云雾融为一体，气在人中，天人合一。完成动作时，周身放松，以腰为轴，顺时针旋转，以臀部触地的会阴部位为中心点画圆，舒身上起，再逆时针交换。人向左晃时，意识向右走，反之同样，切忌急躁猛动。身体倾斜的过程中，臀部要保持贴地，不要翘起来。另外还要注意避免以头晃动和身子向后仰。